我是丹霞初姐，我是磊哥，我是张恒。时间过得真快，一年又结束了，新的一年又来临了。感谢这么多好朋友们在这一年以来对我们的一个支持，真的非常感谢大家。过年了，今天就我们几个人，涛涛、雪儿、洋洋他们都忙各自的事情了。在这里，我们几个给大家拜个年，祝福各位好朋友们在新的一年里吃好喝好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虎年吉祥。虎虎生威，新年快乐！我每年说的词儿都一样。哎呀，今年是虎年，但是吃好喝好是一样的。这是你的责任、义务。